大家早上好，我们现在出来买菜了。今天给小仙做小牛肉丸，也不知道她喜不喜欢吃，头一次，有一点小期待。等等，买了菜，哦，还有肉家里有。买了个煎饼果子，还没做好。那个是我的吗？吃着呢，他吃，有点不太给你面子。他吃，哎，真好。我都怕我白弄了，你知道吗？弄那么多。他吃老开心了，哎呀。你都吃了三个了，还好你吃，要不然我做那么久了。我们把剩下的再蒸一下，肉给它放冰箱，一天就给它吃两个三个。咦，好，现在真给力。